少给点也行，一钱没愁。大家好，我是金子。今天下雨了，来收拾这边的房子。这一会儿这个雨都下紧了，这样子咱自己有自己的门市了，让它下雨也不用害怕了。今天房东给打电话回来，又加了2000块钱，把这个冰箱给留下。如果要是不要他这个冰箱，这个房东都不愿意收拾我了。然后我得把这个冰箱给他卖。到明天咱这个门市都开始刮瓷了。然后今天就得把这些东西全部东西都得拾到过去，真的拾到了，到明天不能耽误人家干活。这会儿下雨了，就雨停了之后把东西拾到过去。要挖的这些东西放到外边都淋坏了。这一个油烟机，我想的是挪到这个里边这外边到时候能坐个人，到时候这一块可以放个冰箱，放点冰啤酒、冰饮料。我想在这把油烟机搁到这一块。在这边打个洞，然后烟都往外排了。到时候下雨天在这边也能烤出来。如果不下雨的话呢，咱把咱的小车放到门口，在外边也能烤，让它明显一点。这东西咱这都拾到，俺姐来了都来了都进来吃。走吧，你开始采吧。哎，你给我多少工钱是呀？姐姐，你想要多少钱的工钱？不要工钱，给那多少的？你少给点也行，一钱没愁。经过了一下午的收拾，然后俺这个姐把她该炸的东西都炸了，炸不了的她都带走了。然后俺就把这边也拾到了，这后边有个院儿，然后想的是把这柜子上的都先放上这个院儿，然后今天下雨了还没法往里边放。有些东西不能淋，只能到明天再干了。由于昨天晚上下雨了，我们今天早上出发，先吃早饭。这是清晨的肉盒。你要哪一个人拿盒？再给我拿个袋，我听听。这是中北肉盒，我们开始吃早晨饭。我还得把这东西清理出去。墙上的钉子起下来，油烟机拆掉。抽烟机已经卸下来了。有好多朋友不建议我们租这个房子，租这个房子是啥目的呢？就是下雨天那个时候可以在里边坐坐。但是正常情况下，我们还是在外边摆摊。这下边那时候把咱的车都拉过来，可以在这边摆。上面的灯已经拆下来了。刚租的房子们就坏了。早上这一会儿，我们把营业执照办了，因为我们营业执照是个过户，得办一个清水证明。办这个营业执照还挺麻烦的。不是没忙姐也办不了了。办不了了，这有我了吗？走吧，走吧。